你相信运气吗？我倒20多年霉，我礼服被烧，我把我们老板的项链给弄丢了，我太难了。我们主编要实力有实力，要运气有运气，还有一张偏度人怨的脸。哇，像入心墙，世间没有运气。那天晚上你是想弄死我啊？没有我的允许，哪里都不准去。陆世成，滚蛋！就是因为那个本事，我们是运气交换了。我们两个一起摔下了山，你就比较严重了。看不起！道歉有用，我要警察干嘛？你让我把运气还给你好不好？我怎么可能让你这么平人占便宜？我拜托你，我远一点。肚子饿了，帮我拿几本书，我要上厕所。我凭什么变态？你穿那种样子的才变态吧？这是我家，我想怎么怎么弄。这里现在是我的房间。你真的觉得运气很重要吗？你看我现在这个样子，再看看你自己。努力比运气重要。我不会让你伤害到他。我说放开他，为什么不是我们这些无辜的人来承担？放过我们家小优吧。你的出现就是个错误。从我打算要复出之后，我就不想再跟你联络。我不信。你们很喜欢你。我要把你错过了10年的生日愿望都给你。还给你当个生日礼物怎么样？我再不早点回来，你们孩子都有了。